比较开心，因为上海之前一直都周边没有什么滑雪场嘛，平常像夏日的话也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练习，然后现在的话就有这样的机会。如果说去不了其他城市滑雪的话，可以在上海完成这样一个运动，还比较开心。这个用电量还是比较大的，但是呢，我们采取了很多节能的措施。我们这个屋顶就是有37000平方的这个光伏板，一年的能够发4万度这个电。我们也算过，大概每年节能减排，二氧化碳大概2000吨的样子。